此时的老太太已经完全没有了任何感知能力，生命气息甚至都已经非常微弱。陈肇中与母亲分别20年未见，如今终于重逢，却不曾想母亲已经行将就木，甚至连看他一眼都变得难如登天。回想自己20年来未能在父母身前尽孝，陈肇中整个人情绪彻底崩溃，捧着母亲的手哭得像个孩子。弟弟妹妹们受他影响，也围在老母亲的床前哭成一团。叶晨见此，特意从身上取出一枚散血救心丹，走上前去递给陈肇中道：钟叔，这颗丹药应该能治好您的母亲，您现在就为她服下吧。陈肇中看着丹药，瞬间想起什么，便下意识去摸自己的口袋，从里面掏出一个小木匣子，认真道：叶少爷，您之前给我的丹药我还一直贴身携带，这个能治好我母亲吗？叶晨点了点头道：可以，我外公之前病入膏肓，也是靠一颗丹药救回来的。陈肇中按捺不住欣喜地说道：那就太好了，谢谢叶少爷，我把这颗给我妈服下。说罢，立刻将那木匣子打开，从里面取出那颗散血救心丹。叶晨也没再坚持，默默收回了自己拿出的丹药。陈肇中立刻摘掉母亲的氧气面罩，对自己的弟弟说道：阿祖，你帮我把妈扶起来。弟弟连忙照做，轻轻将老太太的上半身拖了起来。陈肇中将叶晨送给自己的丹药放入老太太的口中，随后便目不转睛地盯着老太太，期盼着奇迹的发生。而散血救心丹从不会让人失望。仅仅过了几秒钟，老太太蜡黄的面色便有了血色，原本极其微弱的呼吸也逐渐变得均匀有力，随后便见老太太眼皮颤动几下，缓缓睁开了眼。或许是一下子没适应光线，老太太眼睛一时间还看不清东西，她嘴里含含糊糊地说道：阿祖，我刚才做梦，梦到你大哥回来了。几名子女一个个惊得说不出话，谁也没想到叶晨这丹药竟然如此有效，10几秒钟的功夫，人就从深度昏迷中苏醒过来了。而老母亲苏醒后的第一句话，也让陈肇中瞬间哭出声来，他哽咽道：妈，我是阿忠，我回来了。啊，阿忠。老太太身体一怔，抬起手来揉了揉自己的眼睛。待视觉逐渐恢复，眼前的景象逐渐清晰之后，他瞪大眼睛盯着陈肇中良久，忽然伸出手去打了他一个耳光，怒骂道：混账东西，谁让你回来的？说完，他怒视着自己的2儿子和2个女儿，质问道：谁让你们把你们大哥叫回来的？我不是说了吗？我就算死了也不能告诉他，他只要回港岛，姓刘的就会要他命的。陈肇中忙道：妈，您别担心，我跟刘先生已经和解了，没有人会要我的命。怎么可能？老太太不敢置信，脱口道：上次嘉欣来看我，还特地让我叮嘱你，千万不要回港岛，说姓刘的这么多年都不肯放过你，你让他被全港岛耻笑，他一直恨你入骨，怎么会跟你和解？陈肇中转过身，指着叶晨，对老太太说道：妈，多亏叶少爷帮我从中斡旋，刘家辉也是看在他的面子上才与我和解。说着，陈肇中又道：对了妈，您能醒过来，也多亏了叶少爷给的丹药。老太太看向叶晨，眼见叶晨如此年轻，心中惊讶无比，但还是非常恭敬地说道：叶少爷，我代表我们全家谢谢您的大恩大德。叶晨忙道：老奶奶您千万不要客气，钟叔是我父亲生前挚友，这些都是我应该做的。说着，叶晨关切地问：您现在感觉身体怎么样？还有没有什么明显的不舒服？老太太忽然愣了愣，惊讶地说道：哎呀，听您这么一说，
我好像真没什么地方不舒服了。说罢，老太太自己试着坐了起来，感觉身体非常轻盈。先前因为脑中风，整个人几乎没了半条命，可是现在却丝毫都感觉不到脑中风的迹象，整个人的状态竟然也好得出奇。几名子女也是惊得说不出话来。要知道，自打老太太脑中风到现在，身体状况可以说是直线崩塌，医生甚至都觉得老太太已经行将就木，不出1-2天就会撒手人寰。可是大哥陈兆忠为了老太太一颗不知名的丹药，结果老太太不仅没了脑中风的症状，整个人还容光焕发，实在是令人不敢置信。陈兆忠连忙看向叶晨，问他：叶少爷，我母亲是不是可以出院了？叶晨点了点头，基本上已经不需要再留院观察了。陈兆忠激动不已，连忙对老太太说道：妈，我们回家吧。老太太忙道：先不急着回，你好不容易回家团圆，我们得先去一趟沙里，你这么多年没回来，一定要先去祭拜一下你老爸。沙里？陈兆忠惊讶不已地问道：老爸葬在沙里？那地方也太偏僻了吧，我记得那是港府以前专门用来安葬无名尸体的地方啊。一旁的弟弟陈兆祖连忙解释道：大哥，您很多年没回港岛了，对港岛的情况可能不太了解，港岛这些年普通人基本上已经很难买到像样的墓地了，稍微好一些的墓地价格都上百万甚至几百万，现在去好一点的坟场买个骨灰龛都要40-50万。说着，陈兆祖眼眶一红，继续道：当年爸走之前，为了给他看病，家里的钱都花得差不多了，他走了之后，家里根本买不起一块像样的墓地。其实别说墓地了，当时我们甚至连个骨灰龛都买不起，恰逢那时候沙岭坟场正要开发，新建了一批墓地，还是方小姐帮忙，我们才能在沙里给老爸买一块正规的墓地。相比那些只能供在骨灰龛里的逝者，老爸能真正的入土为安，已经是很难得了。陈兆忠的小妹妹也不禁哽咽道：还是怪我们这些做子女的没本事，不然的话也不用方小姐出面帮忙，因为这件事刘家辉还把她臭骂了一顿。陈兆忠抿了抿嘴，下意识地问道：嘉欣？哦不，刘太太她经常过来吗？陈兆忠的小妹妹解释道：一开始经常来，刘家辉刚跟她结婚的时候十分宠她，基本上什么都由着她，所以她经常过来看看爸妈。后来爸去世之后，她就不太敢明目张胆的来了，来的次数也少了一些。前些天妈住院，她还专门来了一趟，还给了些钱，但我们没收。他顿了顿，又道：大哥，其实这些年来，家里多亏方小姐照顾，才能走到今天，所以当年的事情你也不要太恨她。陈兆忠的表情一下有些复杂，他忍不住问：这么多年你们怎么都没跟我说起过这些事情？小妹妹迟疑片刻，开口道：方小姐不让我们告诉你，她说她已经把你害得很惨，不想离开你之后，你再因为她受到任何困扰。这一刻，陈兆忠的心中百感交集。他虽然早已经对方嘉欣离开自己的事情释怀，但一听说对方这么多年一直没忘了自己父母家人，心中一下子又有些抽痛。有些时候，若是对方足够绝情，受伤害的一方反而能一鼓作气地走出来。可是怕这种割舍不清的状态，忽然得知对方心中竟多多少少还有些许自己的位置，那种感觉反而更容易让人深陷其中。